逼自己在半夜醒来，一个人听着转播，害怕承认只有我在荧幕前替你们加油。这是世大运最后一波赛前宣传片、观众片，另外还有选手片，用意志力对抗时差，以及陌生的语言，独自面对，只为了替台湾争光。看似只是单纯两支影片，却暗藏彩蛋，同时观看会发现，讨厌逼自己在半夜醒来，用意志力对抗时差，一个人听着转播，以及陌生的语言，害怕承认，独自面对，只有我在荧幕前替你们加油，只为了替台湾争光。看出来了吗？不止场景一致，连台词都互相呼应，感动一票网友。世大运宣传片规划团队就是他，导演华天浩及他的伙伴，从去年底开始规划一系列宣传片。这次我们一直都在的影片拍摄四天，前后耗时40天。你中间的空白，然后你合在一起要不会太满。那左边的构图跟右边的构图单字看要好看，然后合在一起一边被盖掉了也要好看。那你在拍摄上的限制就会非常多，没有超过1000个人在购票，对，同时间就在购票网站上，他有没有真的买我们不知道，但至少这可能是比之前所有的行销的时候都来得更高的人数。执行难度虽高，效果却出乎意料的好。除了世大运，这部片也出自华天浩之手。这条小项目我们在外擅长在影片中以情感方式唤起民众内心的感动，这次世大运也不例外，再度成功引发话题。其实我们一直都在，这次我们回家比赛。三立新闻许宏超、邱子玲台北报道。好，前行。